来看到101页的范例一啊，平面的标准式。那他说有四面体有4个点 A、B、C、D，A 点坐标给你的 ，B、C、D 啊在平面上啊，已知平面3内加 5y 减6力等于1。那 PQR 是3个边的中点啊 ，A、B、A、C、A、D 的中点。我们要求的是 PQR 的平面方程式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看起来好像很难，因为 B、C、D、PQR 都不知道啊。其实这一题它用到一个观念啊，就是我们现在的话，如果做 PQR 是3个边的中点，那这个时候啊，这个 PQR 的这个平面，它其实跟底面是平行的啊，平行 ，OK， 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所要求的这个平面啊，它会跟已知的平面啊是平行平面。好，平行平面的话呢，那我们现在啊这个就可以去假设我们所要求的就是 3x 加上 5y 减掉 6z 等于 k， 啊，这是所要求的。现在重点是要带什么点啊？因为 PQR 3个点你都不知道啊，你不知道，那我们就想办法找这个平面上的点，啊，不见得要找 PQR。这个时候我们在这个已知平面上面随便找个点，比如说啊那个已知平面上取一个叫做 A B C D E F 点在平面上，在3x加 5y 减6z 等于1的上面啊取一点，叫做 F。怎么取呢？很简单啊，你可以怎么样 ？S 跟 Y 都是0啊 ，Z 值就是1/6，随便取一点啊。那这个点 F 再去跟 A 取中点，对不对 ？AF 的中点也都在这平面上啊。A 跟 F 的中点就是1/2、3/2啊，然后-2加1/6啊，再除以2，就变成负的6/13，负的12/13。好，所以说 AF 的终点，它其实也会落在我们所要求的这个平面上面。啊，所以把它带入3倍2/3啊，加上5y， 然后减掉6z， 好，这个算出来的结果就是2/31。啊，表示说这个 k 值啊，对不对？等于 k 嘛，带进去的结果它会等于 k， 所以 k 值是2/31。好，所以我们的答案对不对？给它2倍，6x 加上10y 减掉12z 等于31。啊，这是经过包装啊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平行平面啊的一个问题。好，它没有用到什么特殊的技巧，内积外积都没有用到，啊，直接用平行的平面的一个假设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进阶题啊，在下一页。啊，假如说2个点都在平面上面，然后 A 向量跟这个啊我们所要的平面啊是平行的，那我们这时候 PQ 向量写出来啊，3、4、2
，A 向量也写出来，-1负2，这两个向量都跟我的平面平行。那我们就把它抓来做外积，外积的话就会得到法向量，所以把 PQ cos A，我写一下，均与平面平行。也就是这两个向量都跟我的法向量垂直，重点是要求法向量嘛，跟平面垂直的向量，那我现在要从其中两个向量找一个公垂向量，就想到外积。这外积出来是-10、16、-17，好，所以说呢就可以假设了，那我们就可以去带我们的 P 点坐标。K 值就是-10，所以我们要的平面方程式就可以写出来。